油烟机不通电，换几个小元件就好了。用户说他家的油烟机用着用着就断电了，按键都没有反应。拔掉插头，这种问题肯定出在主控板上。把控制板拆下来，检测一下。经过检测更换了几个小元件，再装回去试一下。开机，启动，这样就恢复正常了，这样就修好了。关注阿星，分享更多小技巧。